大家好，我是超哥。新的一年，年又过完了，今天我也刚到西安。那么回家的这段时间，没事也是看看视频啊。我发现现在学这个家电维修的人特多，有的人可能花功夫买资料、买工具。那么咱们今天就聊一聊这个家电维修到底还能不能继续做。那么从这种学习的人群中去看，分为两种人。那么第一种就是出于爱好，我就喜欢这个东西，我就喜欢研究这个东西。那么这类人咱们可以放旁边不说，主要是第二种。第二种人就是想通过这个家电维修去挣钱养家的，对不对？但是学家电能挣到钱吗？显然是不行的。为什么？因为现在这个家电的这个内卷，市场内卷的特别厉害，养个家都困难的很。所以说学习家电维修其实不是目的，学习家电维修的过程中是让你积累更多的基础性的经验，比如说电子元器件、电路的常见基本结构，如何学会分析电路，对不对？是学会这些技巧，故障的判断等等。那么通过这些基础，我们再去更深入的去了解一些中高端产品。如果说你想在这个市场上走下去，这个行业走下去，那你必须要走中高端市场，这样你才能存活下去。如果说你只想停留在修家电这个类别上，那么迟早有一天你就要改行的。现在不是说改行，你现在做什么行业都很困难，对吧？今年在我们这儿，所有的企事业单位工资下调20%，你想一下这个市场现在是什么一个情况？所以说人的消费力下降了，小东西修一下10块20块，能管啥？有啥用？没有用，对不对？所以说咱要通过学习家电作为基础，去提升咱们的技术水平，把自己的台阶再上一层，这才是你的终极目标。这还只是其一，就是先把自己的技术提高了。其二，要转变思路，你以前的方式叫什么？叫传统维修，要打破传统维修。那么传统维修就像初中以前学的一本课文一样，叫什么？叫井底之蛙。也就是说你看到的就是井口的那么大的一片天，这个天太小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是什么？这是你的人脉关系。那么你的人脉关系广与不广，直接影响你的收入高与低。所以说要改变思路，如果说技术达到了，不改变思路白搭。所以说我们要提高技术的同时，要改变自己的思路，顺应这个市场现在的发展，那么最终才能得到你想要的一个结果。所以说不要盲目的去学习，跟别人去学什么，花钱去学什么家电维修。我可以负责任的告诉你，90%人讲的都是皮毛，他也只是停留在那个家电那个基础上。他要能修中高端产品，他为啥不讲呢？有些人说中高端的东西大家听不懂，对不对？那么有基础的人能听不懂吗？肯定是能听得懂的。所以说这个行业要做下去，记住我刚才说的2点：技术转变你的维修思路，对不对？你的经营方式。如果说大家有什么好的建议，可以打在评论区。这个也是咱们搞这个维修大家比较关心的一件事。为什么？都是为了挣钱养家的。
好了，今天这个视频就分享到这儿，如果有什么可以评论区大家一起讨论一下，感谢观看，再见。